来，媳妇儿。哎呦，这小两口天天这么吃，日子不过了。哪有啊，大哥，咱们家这点海鲜啊，都是自己家全捕的，这一个菜得花几块钱呢。那行，你给我介绍一下。好嘞。咱们家扇贝肉啊，来，给人来上3包啊，每包的话200克，来3包。大海那软排骨3包，每包400克。脆口鱿鱼须，每包的话250克，来上2包啊。大个带黄的称王肉啊，每包的话是250克，来2包啊。花鸭肉来2包啊，每包的话是250克，来媳妇儿。给大哥啊送2只黄金鹅包，行吧？满满大箱子14包海鲜，只需要2个酒，还给你报个价，买不买没关系啊，给大家点上去支持一下，感谢了。